一、二、三、四，在没风的地方找太阳。停停，在你冷的地方做暖阳。停停，人事纷纷，你总太认真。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荣华是你，心底温柔是你，目光所至也是你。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天要推荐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同学们敲碗已久的《往后余生》这首歌呢作词作曲是作词是马良，作曲哎呀还是马良哎原唱呢是王尔浪。好，今天就来介绍这首《往后余生》给大家。来，我们来看谱。来，我们先来看调号。调号这里写着一等于 B，这首歌是 B 大调。那就是我们看钢琴呢，钢琴这个 C 这个钢琴的黑键有2个黑，空一个格，再3个黑，2个黑的左边的这个键呢，弹下去就是要唱哆，这是固定唱名法。如果我们固定的就是唱哆，那如果是手调呢，那当然它是什么调，我们就再找它的哆的位置。这首歌这首歌来看一下。对不起，往这边这首歌它是 B 大调B 大调，那就是我找到 B 的这个音，B 的这个音看到了吗 ？B 这个音我弹下去，我要唱哆。那既然它这里是哆，那它的 C 在这里哪里呢？同学问我它的 C 在哪里？我们看一下这一张表这个最下面这个是哆 ，C 是哆 ，C 如果是哆的时候，那它的这个英文 C 的这个音如果是哆的时候，那它的用唱的唱名的 C 在哪里？在 B 这个地方，所以 C 跟 B 呢差一个半音。换句话说，我们用唱的哆跟 C 只差一个半音。那我们刚刚说这首歌是 B 大调，所以降一个 key 一个半音在哪里？这里降 B。所以它的 C 呢，这里 B 这个音要唱哆，那它的 C 呢那它这里是哆，那它的 C 就在这里降 B 就是这样。那它的拉呢，拉要降2个，就在这里降 A 就是这样子那给大家一点点观念，所以不是你这里唱 C 呢，隔壁这里这个 B 这个音如果唱哆，那它隔壁就 C 就拉，就说不是这样子哆跟 C 的中间呢是个半音，所以当 B 唱哆的时候，那它的 C 在哪里？在这里在降 B 这里。好，来，我们回到这个歌谱上，来歌谱上来，这首歌呢是 B 大调，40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1、2、3、4拍啦那这个4分音符呢1分钟4分音符有64拍那就速度有点慢呢因为我们心跳才74嘛那它还64呢1、2、3、4停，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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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 si do la 2、3停，来从头来停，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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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 2、3再一次来停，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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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 2、3停，在没风的地方。找太阳，2、3再一次来在没风的地方找太阳，2、3没风的用框框框起来，是一个切分音，2头短中间长，地方呢前短后长，再来一次停，在没风的地方
照太阳，2、3，停停，嗦咪咪咪瑞哆西嗦咪，2、3，停停。哎，这个节奏呢，节奏的方式跟前面完全一样，一拍这个呢，它有半拍然后停有附点所以这个前面这个0呢有3/4拍，后面这个收只有1/4拍，那这个叫前长后短，来停久一点，停嗦咪咪咪瑞哆西嗦咪，2、3，所以它的节奏是不是跟前面这一句一样？一样来，在你冷的地方做暖阳，2、3，停，在你冷的地方做暖阳，2、3，停停，咪瑞哆瑞，停，咪瑞哆瑞，停。咪瑞哆瑞瑞，哎，这里还有一个瑞，但是这个瑞不用唱，我们唱歌谱的时候不用唱。人是纷纷停，人是纷纷停，这里分要拉长一拍，人是纷纷停，西嗦嗦西哆2，西嗦嗦西哆2、3，西嗦嗦西哆2、3，真天太天真也要拉长2拍来。你总太天真，2、3，你总太天真。好，再停3/4继续来停。嗦咪瑞哆瑞，瑞哆瑞哆2、3。嗦咪瑞哆瑞，瑞哆瑞哆1、2，来，这里还有2拍来，嗦咪瑞哆瑞，瑞哆瑞哆1、2，停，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好，这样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主歌从头把它连起来，来，在没风的地方找太阳，停停，在你冷的地方做暖阳，停停，人事纷纷，停，你总太天真，停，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哆咪嗦啦，接下来就进入副歌，来等我一下哦，等我把歌谱往上面拉，我们再来唱副歌，来，哆咪嗦啦，哆西嗦咪2，哆咪嗦啦2，哆西嗦咪2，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往后余生，风雪是你2，咪嗦咪哆哆2，瑞哆西哆啦2。好，我们来看一下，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这里呢，1、2、3、4，这里4小段呢，全部都是后半拍才唱的。往后余生，风雪是你2，而且这个雪还有附点呢。风雪是你2，咪嗦咪哆哆，平淡是你，瑞哆西哆啦2，清贫也是你。从头来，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你的那哆咪啦，西哆瑞哆西嗦，嗦发咪发咪
哆哆二三四，来，清平也是你来，瑞哆西哆啦，啦哆咪啦，西哆瑞哆西嗦，好来。啦哆咪啦，西哆瑞哆西嗦，来，荣华是你的，荣华是你，心的温柔是你。好，我们从平淡是你来，咪嗦咪哆哆来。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荣华是你，心的温柔是你。嗦发咪发咪哆哆二三四，目光所至也是你，二三四，目光所至也是你，二三四。来，这个目光所至是一个三连音呢、目光所至，目光所，目光所，目光所，一拍要唱3个音。好，我们唱到这里，主歌一也唱完了啊。来，我们从主歌一从前面来。往后余生，哆哆咪嗦啦，来，同学说老师你没有唱一下谱，我都忘了怎么唱了啦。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儿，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荣华是你，心的温柔是你，目光所至也是你。接下来间奏4小节，来，主歌一唱完，自然就接着主歌2了。主歌2呢，怎么唱呢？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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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看起来呢，听起来，这个旋律呢，觉得有点熟悉，可是有一样吗？我们比较一下，这里第一句呢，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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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可是它这个眉峰的是一个切分音。2头短中间长，这个地方呢前短后长，我们比较一下有没有？没有，所以一样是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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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这个5 3 3 3 2 1 7 1 6都一样，可是唱起来节奏旋律的不一样啊，歌词也不一样，请注意一下。来，我们没关系，我们来多唱几遍，把它唱熟啊，免得被前面误导了。OK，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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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 2 3，停再一次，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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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si do la 2 3，停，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来，我们用唱的来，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2 3，停，继续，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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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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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so mi，好，再一次来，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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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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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so mi，这个为你着，还延长了、拖长了3/4拍，在剩下的1/4拍咪所以这个咪呢，前面要很长要着来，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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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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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so mi，再一次来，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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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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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so mi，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停咪。好，再来这个呢，有一点点难来
咪咪嗦咪瑞，哎，我们如果唱这样比较好唱了，咪咪嗦咪瑞，再一次，咪咪嗦咪瑞，哎，不过我们回头来看，这个咪咪嗦咪瑞第二个咪不用唱，咪嗦咪瑞，咪嗦咪咪咪嗦咪瑞啊，这个咪呢，我们用来表示的，咪嗦咪瑞，咪嗦咪瑞，好，再来这个我们也不要的来，就把它停过去的，咪嗦咪瑞，咪嗦咪瑞，咪嗦咪瑞，往事匆匆，往事匆匆，往事匆匆，哎，好，来，我们从前面来接来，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二三停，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往事中，往事匆匆，哆西哆瑞咪二停，哆西哆咪瑞咪二停，哆西哆咪瑞咪二停。好，从前面往事匆匆来，往事匆匆，你总是会感动。二再次来听往事，往事匆，哎，对不起，来再一次来听往事匆匆，你总是会感动。二要不要陪我再一次啊？来，往事匆匆，你总是会感动。二听嗦咪瑞哆瑞哆瑞哆，嗦咪瑞哆瑞哆瑞哆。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听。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二听。好，来，主歌二来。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二三停停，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往事匆匆，哎，往咪咪嗦，往事匆匆，你总是会感动。二听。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哆咪嗦啦，哆西嗦咪，哎，这边就跟前面一样了啊。往后余生，风雪是你。不过前面这里是平淡是你，搁这边呢，咪嗦咪荣春华是你，往后余生，风雪是你二。春花是你，下雨也是你，秋黄是你，四季冷暖是你，目光所至也是你。接下来间奏七小节，好，那这样副歌二也唱完了，对不对？我们回到前面去，把副歌二连起来。来，我们先把这个画面给它拉大来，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二三停停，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听咪咪嗦咪瑞，往事匆匆，你总是会感动。二听往后的余生，我只要你。好，
副歌二来呀，好，来副歌二，王后余生，为什么写它副歌二呢？因为歌词不一样。刚刚我有介绍，对不对？风花是你，这里的呢，风雪是你啊，大家看那个风雪是你。那在上面呢，前面呢平淡是你，可是第二遍是春华是你，所以因为不一样，所以我把它写成副歌二。来，我们继续唱。往后余生，风雪是你，春花是你，下雨也是你，秋黄是你，四季冷暖是你，目光所至也是你。二三停，好，接下来间奏七小节之后呢，又往后面来停。停，拉哆咪，又往后余了，然后要反复来。我们看一下往后余是余到哪里呢？在这里啊，接副歌一啊，来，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荣华是你，心底温柔是你。目光说，等一下，目光所，然后要突扩大，我们看一下扩大在哪里呢？换下一页，来即将目光所至，二也是你，二三。目光所至，也是你，二三停停，这样这首歌就唱完了哈。所以这首歌呢，来给大家总整理一下哈，从头呢哈，主歌一加副歌一。来间奏4小节，主歌二来再加副歌二，然后呢换到下一页就要唱到目光所至也是你，接下来才间奏7小节，间奏7小节之后呢停，第三拍的后半拍下歌往后余生，我们要接哪里？接主歌一接副歌一，往后余生又继续唱，风雪是你，又唱到目光所至然后扩大至也是你，目光所至也是你，这样就唱完了。好，来，我们当做是呢，我们第一遍唱到这里目光所至也是你间奏7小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接这里接第二遍的往后余生，这要接什么？副歌一来，我们来接一下来，1、2。往后余生，风雪是你，平淡是你，清贫也是你，荣华是你，心底温柔是你，目光所要接扣的。知也是你。好，来目光所至也是你。二停FINE 所以这首歌呢就这样就唱完了这就是这个中国大陆歌手呢王二浪为我们演唱的往后余生也是同学呢听到呢网络上有女中音演唱，非常的优美好听，所以呢一直敲完很久，希望老师来唱对不起，老师唱的不够好这个回去呢往这个 YouTube 上面听王二浪来唱真的是很棒，专业的歌手果然是不一样来，今天这首《往后余生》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别忘了回到 YouTube 去听一下王二浪唱，再回来我们练习就会觉得这首歌更棒这个音乐呢无远佛界这个深入人心今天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